什么事呢？后来医生诊断结果说他是肺塌陷哎，哇，这怎么会这个样子哈？到底致命的关键在哪里？观众朋友跟我们一起来猜猜看哈。我们来看看下一张，我先请教一下艾雅啊，你觉得到底是什么问题呢？第一个是门窗紧闭不通风，第二个是长时间久坐不动，第三个是室内空间过度加湿了。你觉得是哪一个？天哪，我刚刚觉得好像在讲我的故事哦。你三个都有吗？对呀，我觉得应该是 B 吧。久坐不动，为什么？这三个感觉就是缺一不可，因为久坐不动，我觉得是也会影响心肺的功能，因为你没有让肺部跟心脏都在持续的运动当中，因为你一直停着不动的话，很容易会让你的身体的功能没有办法自主正常的活动。我就想说，哎，是不是因为不通风啊，或是因为这个好像是室内过度加湿哈？那其实大家听起来都会觉得有点迷惑嘛。那我们接着就要请郭医师来帮我们解答一下，到底呢致命的关键因素在哪里呢？其实刚刚我们看影片，他其实有说到说他没有咳嗽，可是他有发烧，然后后来越来越喘了。所以这样听起来蛮像是一个肺炎的状况。肺炎的状况这么严重哦？对，那肺炎当然有没有可能跟这些有关系？其实可能是有的，因为当我们抵抗力不好的时候，其实这时候就容易细菌就会跑进来我们的身体里面，就容易造成发炎。是，对。那发炎的时候，那些痰啊，可能就塞到我们的气管里面，然后就造成肺塌陷了。对，所以它到底是什么问题？主要是因为不通风，还是过度加湿，还是久坐不动？我觉得可能都有，会喘的时候赶快就医，就不会到最后是倒下来。所以。